休假我们本来就没有什么休假了，工作休假都一起了哈。想请教陈时中指挥官，就是昨天记者会上有听到您咳嗽，然后部长传闻说好像已经2个月没有休假了，部长身体状况还好吗？谢谢。休假我们本来就没有什么休假了，工作休假都一起了哈。